哎，别打了啊！这天气可恶劣、啊，零下三十来度，那个就是这样。走吧，吃点羊排吧，都。那不挺好吗？哎，啊、哎呀，这可是白毛蜂呀！这牛羊可不好过冬了啊。对，这个想咋吃呢？哎、<呀>烤烤着吃吧，哥。走吧，快进屋。吧。哎呀，看这个血管子。进、哎、屋。哎 炉子呢？拿开，太冷了。来来来，给放上烤。烤羊排。来，这咱俩一人一扇。好嘞，烤上。下这么大的雪，外面的草都被盖住了。一会儿牛羊拿过来，赶紧喂草吧，是吧？早就该喂喂草了。嗯嗯，你就在家待着吧。 不不，我也去过。你也去？我我也去，两个人快不是吗？行吧，那你你凉排球了吧。嗯，赶紧刷酱块。我这样砍两刀。行。哎呀，这烤的真有食欲啊！这颜色美极了。这再刷点。行了，简单刷一下。再撒点这个烧烤料。 满草原飘的都是羊排的香味啊！飘起来了，那不挺好吗？好嘞，烤好了，来，好期待呀！走，快坐，弟弟、啊。给，吃吧，一人一个，咱俩。 羊排，羔羊羊排烤着吃真好。嗯、这羔羊羊排这东西，不管是烤着、炖着还是红烧都行啊。哥，嗯，就一句话，味道美极了。嗯。 看这个外面这个皮，哎呦，这肉挺多的呢，铁骨肉好吃、啊。嗯 嗯，味道真是美吃了。这外面那个是真香呀！辣哥傅啊，羔、啊、羊排就是嫩，对,对,对，烤烤羊排吃的话，真是。 没吃了，对，哎，炖菜吃也可好吃了。嗯，我哪天给你炖炖个菜。来，我去喝点酸奶。我也来一碗。来，哥俩碰一下。哎呀，真酸！啊，豆哥啊，这这大冷天，哥哥给我烤羊排，我突然心里面感觉这个冬天不那么冷啊。 嗯，暖暖的，就不挺好，心里暖暖了、啊，暖暖的，<laughs> 确实挺好。